今晚的話，我不想说第二遍。屈先生，这次是不是忘记付钱了？上个月我们已经两清了，今晚这次得另算。1年前我就不该救你，放任你死在公海。救命之恩都以身相报，等屈先生結婚的时候，我会送一面见义勇为的锦旗的。重新加我。哦，我都忘了，屈先生还在我的黑名单里躺着呢。屈总破产了吗？你现在在我这儿，